啊，第一怪单局没有卧底，31个狗牌17杀。这局在外面没被人堵，比较顺利的来到辐射区，但是刚进来就发现前面有人。 提前开始蓄力光束，做到见人就秒。第二个人码了一点光，但是没关系，问题不大。注意看小地图，左手边还有一个人。为了避免被包夹，咱们得以最快的速度清掉前面这一个。最后一个人注意听脚步，架好提前枪，等他撞上来。刚打完这个人包还没舔呢，前面又来人了。这个时间点能跑在我前面的，肯定是从中间瀑布下来的。只听到一个脚步，直接追过去，帮他修下玉足。 这小子还是比较狡猾的，看我过来直接跑。注意听，这里有个细节 ，BOSS 被人激活了，说明斜坡有人，要小心那个方向的枪线。补掉这个自救器之后，你看斜坡的人出来了，瞬间秒掉。但是咱们也差点被他队友偷死了，赶紧先烧个电焊回血。到目前为止，对面已经倒2个了，可以直接猛攻。耶，还是倒地的，他队友没漏，不管了，先去补人。 包还没舔呢，队友那里又来人了，赶紧过去帮忙。我勒个雷呀！手速这么快吗？练过的吧？这小子刚倒，他队友就出来了，估计这队有点配合。注意了，现在集装箱后面有一个大仓里面那个倒地的，肯定也有人在救。大飞过去先打房间里面的，就不会吃到2条枪线。好，倒3个，听脚步，他最后一个队友也过来了，按住光速直接大飞进去。你告诉我他怎么跟枪？ 补掉这个的时候，挖掘区也在响枪，这些包就让队友过来收了，咱们直接去对面抓人。耶，姿势很帅，倒的也很快呀。现在对面肯定怂了，咱们直接追。这小子跳下去了，没必要跟他转圈圈，提前从左边过去堵他。哦呦，这里还有一个救人的，想跑来不及了。还剩最后一个，在房间里面架好预瞄点，等他自己撞上来。 刚打完这个人，子弹还没换上呢，前面洞口又来人了，那这不是往枪口上撞吗？拿下这个人的时候，右上角倒计时是36分30秒，而我们是39分40秒进的辐射区，3分钟嘎了几队人，我也记不清了。估计又有人要说了，你打的这些都是啥人啊？其实并不是他们的技术问题，只是当前版本的光速机甲秒人太快了。但凡你玩的是双榴弹机甲，可能一个人你都要打2分半。好了，回到正题，到这里我以为这局没人了，准备撤离的时候，你看又来人了，打不完，根本打不完，赶紧过去给他抓了，免得队友被他们偷掉。 这里鼠鼠过了那么久才进辐射区，估计是想来捡点垃圾的，可是被我们逮到了。第2个人是倒地的，还有队友，本来想钓下鱼，等他队友过来救的，可是2分半过后他队友都没有来，那就只能给你补掉了。哦呦，还爆了个金光。最后一看狗牌数量，我勒个里呀，31个！我就想问，还有没有比我多的？我是云晨，立志让你学会机甲的男人。